诸位法师，诸位同学，请坐。上一次，我们学习到忍言光啊，读到众生抱卧难可忍，为菩提故心不动。我们在大乘教里面看到世尊对我们许多的开示啊，叫我们学习忍辱波罗蜜。这个里面的含义非常之深，佛在经上说的很多，事出世间法的因，总的来说呢，不外是布施啊，财施、法施、无畏施。可是事出世间的果德，成就无不在忍这个功夫。所以佛在《金刚经》上说，一切法得成于忍。那么换一句话说，小忍就有小成就，大忍就有大成就。如果我们不能忍呢，所有一切事出世间功德都会被破坏了啊，换一句话说，不能成就啊，这个布施的果报啊也等于零啊。那么这个忍辱就非常重要啊，佛也给我们说的特别多特别详细啊，我们学了华严说的十忍，前面我们学到第七啊，第六、第七、第八，讲空、无相、无愿，这也是一般佛法里面讲的三解脱门。那三解脱门下面都加个忍字，说明般若会上世尊讲的话真实不虚啊！啊，这个我们要很认真努力的学习。空无相无愿是化身菩萨所证的啊，所证的。我们看这个十忍这里头啊怎么说的啊，观三界之苦因皆空，
而得无怨人，以烦恼之极地性本清净也。啊，那么这是说无怨人。要用细心去关照。啊，到照见三界的苦果，无自性了。啊，这是因缘所生法。啊，空无自性，如梦幻泡影。果如是，造的那个因呢，也是。啊，所以苦因也不可得。从观照。照住到照见，那你就得无怨人了。前面学到这个地方，我们提出了一个疑问：学佛一入佛门，就叫我们发愿了。阿弥陀佛还发了48愿。啊，我们学佛在大乘教里面，每一个人在因地发的愿不同，但是把所有啊菩萨在因地上所发的宏愿归纳起来，把它分类，就不外乎四宏誓愿。四宏誓愿，宏是大了，是四大愿。四大愿把一切愿都包括在其中啊，那么这四愿我们很熟悉啊。第一个是度众生的愿，众生无边誓愿度啊，烦恼无尽誓愿断，法门无量誓愿学，佛道无上誓愿成。给诸位说，这大乘教上讲的啊，到一乘教，一乘教就是成佛之教。大乘教里面有三解脱门，一乘教里面这个三解脱忍啊，啊，为什么呢？他彻底明白了，也就是说，妄想、分别、执着，通通放下。啊，大乘分别执着放下了，妄想还在呀。啊，妄想没放下了。啊，那换句话说呢，因果不可。妄想是什么呢？起心动念，六根接触外面六尘境界，起心动念，这个放下去，不起心不动念了，这是因果有没有？诸位要知道，
啊，这是真正其如究竟圆满的果地了。啊，为什么呢？整个宇宙是一不是二，那你要是讲因果，啊，坛经上说得好，因果是二法，二法不是佛法，佛法是不二法。到十人就是不二法门啊。那么我们要问，愿要不要发？要发。啊，为什么要发呢？为度众生啊。要示现这个样子啊。这很难懂。我们再举一个例子来说。啊，佛经上有个例子。叫黄叶之体。啊，小孩在哭。啊，哭得很厉害。啊，这个大人在地上捡了一片树叶，树叶了，落下来叶子都黄了。啊，绿色的叶子不会落下来。但叶子变黄了，哭了，哭黄了，风一吹它就落下来了。在地上捡一片叶子哄小孩，你别哭。嗯，这是黄金，很值钱，你拿去买糖吃。哎，他一听很欢喜，就不哭了。叫黄叶之体啊。那么这个呢，这就好像是无缘人一样。哎，知道因果都不可得啊，但是众生呢，他迷惑颠倒，他不知道啊，就像小孩一样。所以佛菩萨示现呢，就要做出这个样子，哎，要发四弘誓愿，那众生就学会了，哎，他就真的发愿了，与自信本觉本善相应，那走这个路就对了。他将来就能够证三解脱门，得三解脱人啊。所以这叫什么呢？善巧方便。啊，你看般若经上讲的，一切法无所有，毕竟空，不可得。佛菩萨为什么还要示现到十法界来？无所有吗？毕竟空，不可得，你示现干什么？这叫无愿人，无相人。啊，那么这人的意思太妙了，太深了，不是我们能想象到的。我们能想象的真的人他没有，他如果还有这个人呢，他着相了啊，他四相没破啊，四见没破啊，那他是凡夫啊。所以我们今天在凡夫位看圣贤的实现很不容易理解，只感觉到哎，他太慈悲了啊，为众生。如果他真的还有为众生这个念头，那也变成凡夫了，他要堕落啊。所以他那个境界是什么境界啊？还是华严经上说的好，叫不思议解脱境界。这话是大好啊！这个里面把无相无愿、空意思通通都显示了，不思议解脱
啊，你不能想，你不能说，就是开口便错，动念见怪，不能动念头，不能说，你就明白，豁然大悟啊！啊，你要入这个境界，你一定也像诸佛如来，像化身菩萨一样，那么样的慈悲啊，众生有感，你就有。啊，众生有感，确实他不空啊，他有愿，他有想啊，他有求啊，菩萨应，菩萨应完全没有，虽然完全没有啊，但是他能够满众生的愿，啊，为众生呢实现，做种种实现。啊，他要不实现，就不能教化众生，就没有办法诱导众生。啊，所以种种实现，他才能诱导，他才能叫众生呢回头，才能叫众生呢豁然大悟。啊，所以像这些很深的义理，通常佛菩萨示现也不说啊，只华严之一乘圆教啊，这是叫化身菩萨的啊，所以把这些事实真相啊说出来了啊，这个得无怨人。为什么呢？烦恼性本清净啊，这《坛经》上说的，何其自性，头一句本自清净，从来没有染污过。那么由此可知，烦恼是什么？烦恼是性本清净啊，迷了啊，迷了啊，这个清净的本性就变成烦恼了。它是不是真变了？没有，这个要知道，确实它没有变。说他变成烦恼，这是世尊的方便说啊，不是真实啊，是随顺众生、随顺迷惑颠倒的人说啊，像我们戴上有色的眼镜啊，戴上个绿色的眼镜，你看外面都是绿，外面人看到你，哎，你眼睛怎么是绿了一块啊？就这个意思。其实你眼睛是有没有绿？没有，性本清净啊，但是外面隔了一个绿色的玻璃，真的啊，自己戴久的时候忘掉了，以为就是这样的，外面人看得很清楚啊，这个外面人是佛菩萨啊，自己迷了不知道，外面人一说啊，你马上就觉悟啊，有没有这个东西？有，有这个东西不是真的啊，你只要觉悟了，这看破啊，把这个眼镜拿下来呢，这就放下啊。实际上放不放下都没有关系，为什么？你清楚了，它没有染污本性嘛，没染污嘛，这是真的嘛。
这就叫无蕴人。啊，希望同学从这个地方细心去体会。啊，这是属于境界。啊，真的是不好懂。啊，我们看到佛在经上说，一切众生皆由如来智慧得相。啊，这一句话是谭经六祖大师开悟所说的第三句话，何其自信，本自具足。具足什么呢？就是具足如来智慧德相。但以妄想执着而不能证得，就是我们凡夫啊，是本来具足啊，可是我们现在什么都没有啊，现在苦不堪言啊，智慧也没有啊，智慧变成烦恼了啊，德能也没有，相好也没有啊，这个通通是什么？妄想分别执着障碍住了，你只要把这个放下啊，现在明白了，真的肯定同意认可，肯定不再疑惑了，你真的看破了。看破之后啊，你要用什么功呢？就是放下。放下就是啊。啊，看破之后你就要干，真干，那你就真有受用。啊，我不再执着了，我不再分别了。妄想太难，那个真不是容易事情。啊，可是你能把这两样放下，你就得大受用啊。啊，执着放下了，证阿罗汉果，六道就没有了。分别放下了，声闻缘觉没有了。啊，四圣法界里头，声闻法界、缘觉法界这两个没有了。啊，那你在哪里？你在菩萨法界，你在佛法界。你提升到这么高的层次。啊，然后再进一步。啊，必须到那个层次，这个功夫才用得上力。现在用不上力。现在怎么样用都没办法啊！所以我们现在要做的，不执着啊，学着再学，不分别啊，把自己提升到阿罗汉，提升到菩萨。肯定自信本自清净，本不生灭啊，本自具足，本无动摇，能生万法啊！你能做如是观。这个十人，每一条第一个字都是讲的观，细心去观察，你能做如是观，对你修行，修行是放下，大有帮助啊，你功夫才能得力了。下面第八，无相人啊，观三界
因果之法皆空。我们常讲啊，万法皆空，因果不空。这个地方是因果之法皆空。二得无相人，以因果之相呢，本为空无故也。啊，因果也了不可得了。这个地方要记住。为什么古大德时时刻刻在强调万法皆空，因果不空？你要真正做到了，不执着，不分别，不起心，不动念，这是最因果才空。啊，如果你还起心动念，跟你说因果不空。啊，你已经不执着了，不分别了。你到了阿罗汉，到了菩萨了，因果不空。啊，一定要到妄想断了，因果的相啊了不可得。啊，那个时候你到哪里去了？给诸位说，到常寂光净土了。在净土宗里面讲四种净土啊，最高是常寂光。啊，这个起心动念还有啊，常寂光里的起心动念没有了，十报庄严图里面还有起心动念啊。华严经上讲的等觉菩萨了啊，十地菩萨等觉菩萨。啊，我们说了，起心动念呢，粗的相没有了，决定没有了，极其微细的这个相，极其微细相是什么呢？我们常讲，无始无明的习气，啊，这个都不好懂。啊，因为初住菩萨就已经破一片无明，破一片无明就是他能够把起心动念放下了，眼见色，耳闻声，真的像镜子一样，这大圆镜智，转阿赖耶为大圆镜智啊，镜子照外面东西照得清清楚楚。他有没有起心动念？没有。啊，所以放下了妄想，那个时候的用心呢，就像镜子一样，用心如镜。这个时候，因果就没有。只要你还起心动念，你就晓得因果就有。啊，你虽然是不分别不执着，你起心动念就有因果。那么释迦牟尼佛示现在我们这个世间，啊，过去住世80年，示现的八相成道。他有没有起心动念？别说是他没有。啊，没有为什么能现象？那这就是讲的不二法门了。
空有不二啊。那叫真空啊。啊，空有是二啊，还没有空啊，没有空得了啊。你还有两边呢、啊。啊，果然一边没有了，那一边也没有。啊，六道凡夫决定入不了这个境界。啊，你空，空对面就是有，有的对面就是空。啊，这就二啊。啊，所以你起心动念就落二落三呢、啊。啊，这是凡夫境界。啊，佛的境界比菩萨境界还高。啊，真的是心里头没有对立了，对立就是二啊，没有对立了。啊，我们常讲没有疑虑。没有矛盾，没有冲突，啊，内心达到这个境界，外面的世界，外面的宇宙，变法界、虚空界，是一个境界。我内心里头没有对立了，整个宇宙里头没有对立，内心没有疑虑了，变法界没有疑虑。内心没有矛盾，法界虚空界里头没有矛盾，所以你才晓得解决问题不在外面，在里面。啊，中国老祖宗教人，行有不得，反求诸己，这一句话是真理呀、啊。是化解一切问题的总纲领啊，总的原则。外面没有问题，从外面来解决问题是永远解决不了的啊！一回归到里面呢，真的一切问题化解。无相是无相现象，相无相不二啊。常寂光里头没有相啊，是诸佛如来自受用。啊，释迦牟尼佛当年在世，他自己的受用是常寂光。啊，他的应身在我们的世界，那是无相现象，相即无相，是这么个境界。我们怎么会知道？啊，那么再跟诸位说真的，这是学华严才明了这个事情啊，不是华严的时候不知道吧？啊，真的是什么呢？每一个众生的相，都是相即非相，非相即相，你同意吗？你能够承认吗？你能够肯定吗？如果你肯定，你已经得无相人了。这个就是华严里面所说的，一即一切，
一切皆已。啊，真正是不二法门呐！啊，你以为我们现在这个身相真有吗？啊，你我他，这真相真有吗？啊，外面环境这些相真有吗？啊，山河大地，树木花草，啊，在香港你是到处看到的是高楼大厦，这真有吗？好像是真有哦。啊，那法身菩萨告诉你啊，非有非无，亦有有。啊，你说他没有，这相在；你说他有，这些相没有自信。像前面讲的，没有真实的自体。啊，它是原生的。这个原生的意思有前身差别，不一样。啊，极其微细的那个原生的意思，凡夫体会不到。啊，为什么呢？极其微细的那个现象啊，刹那生灭。啊，是讲那个缘啊，刹那生灭里面，实在讲的时候呢，也是具足四缘啊，清净缘、清净缘、所缘缘、无间缘、增上缘，是在不可思议的那个极短的刹那之中。我们讲刹那都太长了，啊，《人王经》上讲一刹那900生灭，每一个生灭里面呢，四缘具足，这个不可思议。啊，所以自性啊，能生万法。万法无常啊，底下就讲无常了。哪里有个实实在在的东西？没有。啊，所以你真正要参透了，你对于宇宙人生的看法。你会跟佛相同，跟佛菩萨一样是正知正见啊，与佛菩萨不一样的叫邪知邪见。再跟你说，邪正不二，这样越讲啊，你越迷糊了啊，越讲你越不好懂。啊，邪正怎么报？不二里头又有二，凡夫有二，圣人不二。凡夫为什么有二呢？凡夫有分别执着，他就有二；圣人没有分别执着，他就不二。啊，所以二跟不二真的是一桩事情，这事实真相。啊，诸法实相啊！啊，真参透了啊！你在生活当中啊，就会像诸佛菩萨一样，随缘而不攀缘。啊，随缘的生活快乐，
里面没有苦，三苦八苦都没有。啊，苦乐忧喜都没有，那叫真乐。西方极乐世界，那个极乐就是苦乐忧喜都没有，啊，永恒不变了，这叫真乐。啊，那么苦乐忧喜从哪来的？从分别执着来的。有分别，有执着，就有苦乐忧喜。啊，执着是非常明显的苦乐忧喜。啊，分别里面呢是有苦乐忧喜的微细相，粗相没有。到不起心不动念都没有了。啊，粗相细相。但是因众生之感能生万法，能生万法的意思是能现一切相啊，楞严会上佛说的随众生心因所知量啊，随心应缘，这些事情我们也算是非常难得啊！学华严学了3000多个小时啊，逐渐逐渐呢体会到一点点气氛，真的像这段经文里面所说的毛光照义，我们今天能够讲得出来，能够体会得到毛光照义啊，毛光照义前面跟诸位说了，就是佛菩萨的气氛啊，佛菩萨的氛围啊，我们能感受到这个气氛，感受到这个氛围，没有入门啊，没有登堂入室啊，啊，能感受到这个，实在是很不容易了，啊，务必要珍惜，啊，已经有这种感受了，就要不断的向前进。佛在经上有比喻，然后他把这个般若啊，把实相比喻作火啊，真的烧的这个火烧得很猛烈，我们没有看到啊，没有接触到，但是这个火的温度啊，我们也感受到了，哎，这很暖和啊，冬天烤火啊，现在用暖气的时候不太容易，不明显。从前我们小时候冬天，房子里面烧火盆取暖，啊，火盆里面也可以煮东西，啊，放一个三脚架可以煮东西，啊，我们小时候番薯放在火盆边上。啊，烤这个番薯，啊，烤芋头。那么虽然没有接触的，你进到这个房子还没有进门，你就感觉到这个里面温暖。啊，我们是仿佛在这个境界。啊，没有看到，也没有接触到。感受到这个气氛，啊，那我们要认真努力，
知道这个事不远了，距离不远了，啊，那要怎样才能够啊进这个房间呢？把执着放下就进去了。怎么能够靠近火炉呢？再把分别放下就靠近了。分别放下菩萨了。进到这个房间呢，把这个执着放下了，阿罗汉，阿罗汉入门了，菩萨登堂了，最后再把妄想放下了，入实了。这个比喻比较容易懂啊，容易体会啊，那么我们这才晓得佛菩萨了。我们应当是这个说法，大慈大悲，怜悯一切众生，帮助一切众生，教化一切众生，破迷开悟，离苦得乐。啊，那这些话是站在我们六道凡夫分上说的。啊，我们对佛菩萨的赞叹。啊，确确实实他带领我。啊，每一个人悟性不相同，悟性利的很容易啊，就感到这个气氛啊，勇猛精进，他就能够证得啊。那么有一些人悟性比较迟钝，比较迟钝的人呢，必须要很长的时间熏修啊，啊，很长时间熏修，还是有指望啊，一定也有开悟的一天啊，有悟入的时候。这个里头最重要的是自信心啊，对自己要肯定啊，肯定什么呢？肯定本来是佛，你才能成得了佛。你要不承认你是佛，你跟佛相去缘之缘矣，你没有法子啊。所以学这种经的好处就是你自己果然肯定啊，我确实本来是佛啊，每一个人都不例外啊，本性本觉就是本来是佛，本心本善，现在变成迷惑，变成不善，那是迷啊，迷失了本心啊，怎么能够从迷再回归到悟？这就是佛陀的教训啊，我们要不依靠佛陀的教诲，我们就没有办法回归到觉悟啊。那么随顺世间，越迷越深呐。
啊，到最后真的是回不了头来了。啊，回不了头，佛还是要帮助。啊，所以佛对于一切众生呢，永远不舍弃。啊，不过怎么样呢？你回头的时间还很长，你在六道里的还要受很多很多的辛苦。啊，这是真的，不是假的。啊，所以这个根性利的人呢，他受苦的时间短。啊，那么当然最难得的、最可贵的这一生当中就回头了。啊，回到哪里？回到极乐世界。啊，其他的方法八万四千法门回头真难。实实在在是难。啊，但是我们一心专求净土，这个不难。真的是每一个人都能做得到。啊，就是三个字，你得到了，你就保证得胜。这三个字就是信、愿、行。你对西方净土真心，一点怀疑都没有。你发的愿真想去，真想亲近阿弥陀佛。啊，那真想去，你就得真干，啊，真行。行是什么呢？要把这个世间的世缘要真放下。有一丝毫留念都不行啊！啊，没有一丝毫留念啊！所以身心世界一切放下，你就成功啊！话说的容易，真正做起来不容易。你想想看。几个人能放下？啊，几个人能放下自私自利？几个人能放下名闻利养？几个人能放下七情五欲？你就晓得难啊！昨天台湾送一本书给我，《感应篇》里面杜子春的故事啊，写成了一个电视剧本。啊，过去我看过，现在呢，这个编书的人很难得，补充了不少教材。我看好像比过去啊，至少增加了三分之一。啊，内容一定更精彩、更丰富。杜子春跟太上老君要学道。啊，太上老君去看王母娘娘，告诉她：“你在这里给我看着丹炉炼丹的丹炉啊！”告诉她，不管遇到什么境界，只要一句话不说啊，无论这个境界里面是诱惑你，是威胁你啊。种种这个境界现前，通通一句话不说就没事啊，你就能成就。结果经过试验，啊啊，
那个实验太多太多了，通通都他都守住这个太上老君教诲，一句话不说。最后啊，这一个境界现前，他的父母在地狱里面，阎罗王审问啊，他看到之后很难过，想到太上老君的话不敢讲。最后阎罗王把他的父母给他加以刑罚鞭打受很惨的苦，他实在忍受不了了，叫了一声娘，完了，这个境界马上就没有了。太上老君站在旁边叹了一口气，可惜告诉他，他说纵然你怎么样想救他，说你无能为力。为什么呢？过人因果，过人报应现在我们懂这个道理，那个报应是消他的业障他不是那个果报，他过去罪业消不了业障消除了之后他就出来了。我们现在明白这个道理了，杜子春不知道所以他看到这个人心里很难过，叫了一声所以再想跟太上老君，太上老君不行，我们的缘分已经尽，你还是回去，很难得你是个孝子这孝子是世间法，要修道啊，这个不行，修道要修定，不真正做到不动心你还是经不起考验，但是很难得七情五欲这个其他的六个你都能够不动心了，最后这个情执你没有放下叫他回家去好好的学太上感应篇真正学好在家也能成就。这些故事说来说去通通都是教我们一个忍你真能忍得住啊就成功了，忍受不了啊你就不行了大幅度的退转再看第九无常人